为了促进农业全面性的发展，吉安乡成立第一届农业咨询委员会，9月21号上午是在五股宫召开了第一次的委员会议，由乡长尤淑珍亲自主持。咨询委员是网罗了农会体系、农业产销班、农改场，还加强了青农和有机户，希望借由农业领域的专才，提供吉安乡未来推展农业政策的重要参考依据。吉安乡以农立乡，农业发展成果受到各界瞩目，为了配合农业新政策以及现代化的农业发展，吉安乡成立了第一届农业咨询委员会，网罗农业界的精英人才，共同来引领吉安乡未来的农业发展方针。吉安乡公所第一次来成立我们农业发展咨询委员会，我们广纳了我们的青农、我们的农家妇女、我们的各个不同领域种植的我们的农民，以及过去在我们农业区块里面非常深耕，现在或许已经慢慢即将退休，可以把我们的经验带给我们吉安乡公所，来作为整体在吉安推展农业区块的这个部分，而且让我们的青农成立他们的区块，让他们能够更具体的来给我们公部门一个建议，跟我们未来可以推展的方向，在我们的妇女，在我们各个不同的农物种植的部分，也能够提出比较具体的一个方针，让我们公部门跟农民来作为一个结合。吉安乡农业咨询委员会有70位的员额编制，由乡长尤淑珍担任召集人，委员包括了农会体系干部、各大产销班长、农改场专业人士、退休农会的重要干部。更特别的是，还加入了青年农友以及有机农户代表，希望可以透过全方位、多元性以及广纳传统和新世代的意见，来检讨吉安乡的农业发展政策。也要讨论未来的推动方针，期盼可以以专业有效率的模式带动吉安农业发展再创高峰。谢吕慧吉安乡报道。